周刊女性提问，由中国台湾地区长荣海运前租的货轮长四号上个月在苏伊士运河搁浅，卡在河道中间好几天，堵住了中国的海上输入。中国人引以为傲的一带一路运输就只剩一带。请问发言人，这件事情是否代表中国对于世界经济有了很大的影响地位呢？